姐，小弟你来了，你还要泡温泉啊？那项目泡温泉玩儿些。小弟害怕我今天不及城区的转了，昨天在红崖中就转了来，人又多，脚走得青铜的。确实，这两天人是有点多。我们就在附近花儿船一会儿山嘛。哦，就得这些嘛，我觉得还安逸一点哈。对，这里头太多人了。清静，今天天气也不错。我觉得水太厉害了然后你想泡啊？啊！等会儿来泡嘛。弟弟在那方已经泡起了，你过去嘛。弟弟，你可以这样。小狗在叫，树叶会笑，风声在呢喃，不如好好欣赏一秒迷迷糊糊的浪漫。只要一觉醒来，床单洒满阳光的温暖，不去想，不必想，不用急急忙忙说一个答案。你花1个小时差不多了。哎呦，拿不到都讲。天空好像下雨，我好想祝你隔壁，沙滩在你家楼下抬起头数无语，如果场景里出现一只感情，我会唱歌给你听，哪怕多盆水往下淋，往下淋，往下淋，夏天快要让我们。